原来淑芬真的感冒了，我今天应该强迫她休息的。她一定吃了感冒药，硬撑着来打扫，结果还是没办法倒下了。就叫你好好休息吧，真的不行就跟我请假嘛，这么勉强自己，要是病得很严重怎么办？永兴怎么办？听我一句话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，好好照顾自己身体嘛。淑芬，你一天一天一天忘记了过去，我一天。怎么会是你啊？怎么会在我家，还躺在我床上？我没有躺在你床上，怎么听得到这一段王子跟睡美人告白的真心话呢？欢迎光临！干嘛吓我啦？这些菜什么意思啊？这些当然是帮我辛苦工作的老婆大人准备晚餐呢、啊。来来来，坐坐坐坐坐，老婆大人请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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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请坐。好，哎，亲爱的老婆啊，我们可不可以把过去的不愉快都忘掉，好好的吃个晚饭，就像其他人家一样那样温暖幸福，好不好？你们要离婚了？哎，玉琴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你不是说要去图书馆？你这孩子脑子想什么啊？怎么会这样说话？你刚没看到我跟宝宝两个人很恩爱，而且和平相处啊？和平是假象啊，吵架才是正常的吧？你们说，你们是不是要离婚了？故意假装的？你难道不承认说你跟淑芬之间有这么一些化学反应吗？不讲话就是承认喽。这玩意儿啊，就像做面包一样哎。这个面团发酵时间的长短呢、啊，影响了口感；酵母的种类呢，也直接影响面包的软硬。我现在是突然间转到烹饪频道了吗？不是嘛？你跟淑芬既然有这样子的化学反应，那总得有一方先采取行动。有点深奥，就是我在外面打工的时候，跟烘焙部门的人学的。要加酵母也是林淑芬加，有加吗？从以前到现在。都是别人先跟我告白，不会是我跟别人告白。你国中生吗？不就这么点小事，你幼不幼稚啊？这哪里小事啊？如果我今天先跟林淑芬告白，林淑芬又对我没有意思的话，很糗哎、欸。如果你不跟林淑芬告白，你怎么知道淑芬对你有没有意思？这个问题就像先有鸡还是先有蛋，那总得有人先跨出那一步。你不是去买点数吗？啊，你不是去买菜？你是来找雨晶的吧？你很奇怪哎，你跟我说我又不会怎样。你觉得雨婷现在会在家吗？她不在店里，也只能在家，啊，不然她还能去哪里呀、啊？朱念夏，我知道每一个人都有选择对象的自由。虽然我希望你能够跟雨婷在一起，但是如果你真的喜欢她姐姐的话，我怎么挡也挡不住啊！但是我要提醒你，你不要被感情遮住了眼睛，看不清楚真相哦。我是怕你受到伤害。最重要的是，感情要好来好去的，分手的背影要漂亮。你要跟雨婷讲清楚啦，你不要让她伤心。你在讲什么啊？我感情这种事情真的好奇妙哦，我从来都没有看到你跟雨晶怎么样啊，啊，怎么突然两个人变得这么好啊？那你讲完了吗？那换我说喽，我跟方雨晶根本就没有怎么样，那是他一厢情愿自导自演，而且我还查出一个真相，在背后黑雨婷的人就是方雨晶。Mm-hmm.
得救了。如何？有这一段影片，你没话说了吧？现在可以还我一个清白了吧？一段影片也不能代表什么啊！之前没有经过查证就公开，现在有凭有据了，是不是可以澄清一下？这一段影片已经 PO 上网了，相信也有不少人看见。那我就去留言，把整件事情的来龙去脉说得清清楚楚的，说你们健身房霸凌员工，要员工背黑锅，一个不小心再把你们健身房的外观给拍进去，你说网友会怎样？现在香槟很会肉搜啊！哎，拜托拜托拜托，不要这样，我们健身房好不容易才把生意做起来的。那好啊。那我就拿这一段影片去告那个死三八，告他诬告、妨碍名誉，让法院传讯你们所有的员工去作证。还有啊，我认识不少直播主呢，到时候我就现场直播，帮你们把健身房的名声打得更响亮一点，好不好啊？你什么条件我都接受，拜托你不要这样了。第一，我要你在健身房门口贴告示，证明我们家子萱的清白，也证明你们健身房没有会性骚扰客户的员工，一举两得。第二，我要你亲自拍道歉影片，而且还要PO上官网。第三，把那个死三八给我找出来，我要他亲自跟我们子萱道歉。这三个条件不为过吧？可以吗？我想跟你道歉，我不是故意不告诉你，也不是故意不让你知道，我知道你已经知道我失业的事，但这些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比当初跟你求婚的时候还要更爱你。何丽丽小姐，你愿意一辈子做我的太太吗？所以你当初跟我求婚的时候不够爱我？姐，神经啊！我现在就已经是你太太了。老婆，我好爱你哦，谢谢你，我真的不能没有你耶。少在那边恶心巴拉的了，等一下万一被你们看见，他会以为说我们要离婚，然后你再求和。你不要管他。老婆说真的，我刚刚真的被你的气势震慑。我一直都知道你是个女强人，但从来没想过。你根本就是个悍妇。悍妇的同义词是潇洒不潇洒。That's right， 潇洒不好赞赞啊！你看潇洒不，敢冲敢讲，仗义执言，不怕恶势力，不怕得罪人。潇洒不就是复仇者联盟，就是神力女超人，宇宙所向无敌。我老婆是潇洒不，我好高兴哎！好了啦，别闹了，我们还是来讲一点正经事吧。你接下来打算怎么样啊？真的还要在大卖场继续打工啊？不过如果你 OK， 我是没意见啊，只是我怕你撑不住，而且收入也不够多。哎，老婆你放心，只要能让你好。让这个家稳定，做什么我都 OK 的、啊。你也知道吗？虽然我这个人爽爽的，没计划又爱乱花钱，不过这个家，在我心里面的排行榜是第一名的。只要为这个家好，我可以放下身段，不要面子，我什么都愿意做的。所以你还是当初跟我求婚的那个。高子萱啊，不是。哎，我是比当初跟你求婚的那个高子萱更爱你的高子萱。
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坤达。订阅东森创作 YouTube， 和我一起支持姐妹们追吧。